春日的阳光暖洋洋地洒在水面上，一个奇妙的景象即将上演。这是两栖动物的盛会。绿蛙、胡侧褶蛙和池蛙汇聚池塘。雄蛙们只有一个念头，那就是找到配偶。现在可不是害羞的时候。也不是分心他顾的时候。蛙族中只有雄蛙长有鸣囊，这只蛙还需要一段时间才能产卵。蜻蜓也在寻找配偶。这个生态系统中大约有30种蜻蜓。蜻蜓的求偶行为稍微优雅一些，同时也面临着风险，幸福与死亡仅一水之隔。潜伏在水里的青蛙一次又一次地错失良机。清晨，雄白鹳出门觅食，雌白鹳在等它回来。现在，雌鹳已不再感到孤独。巢中多出4只雏鸟，雏鸟们饿了，好像它们从来就没吃饱过一样。多年来，鸟类爱好者们一直试着用支架来吸引白鹳到保护区筑巢。直到本世纪初，白鹳才接受这个邀请。如今，每年有多达5对白鹳来到明斯特雷塞菲尔德保护区繁殖，有的甚至会全年留在这里。白鹳在这片丰饶的湿地草甸上找到了喂养雏鸟所需的昆虫、两栖动物和啮齿动物。通过观察保护区周边地区，就可以看出湿地的重要性。